我们接下来呢，来介绍的是有关于套索工具的用法。我们在上方的话，来找到我们的套索工具，并且我们透过放大镜的方法，将我们的画面呢予以放大。好，那紧接着呢，套索工具它是用来呢选取我们物件当中的任意的形状范围。那它提供的3种不同的方式，包括我们的魔术棒以及魔术棒的设定条件。那另外呢，在这个地方里头，它也提供多边形的模式。首先，我们是针对呢这个套索工具它原本的功能，可以直接在我们的舞台当中里头。那不过由于这个影像的话，我们当初已经将它呢设定为是一个可编辑的物件。我们的点阵图进来到我们的 Flash 以后，可以透过我们的修改、打散的方法，将它设定为是一个可编辑的物件。这样的话才能够让我们的套索工具来加以选取。那我们紧接着呢，来透过我们的套索工具来选取我们这个点阵图，直接进行呢框选，按下滑鼠左键不放，直接呢来框选出你所需要的这个花的范围。这样的话就可以完成我们的选取动作。那第二种方式的话呢，也就是透过下方的这个呢多边形的套索，它是利用呢点线的方式呢来完成我们的选取。再回到原点的地方，我们直接执行滑鼠左键2次，便可以呢来完成我们一个封闭式选取的范围。那第3个的话呢，我们要来设定的是有关于我们的魔术棒的选取。那当然在舞台当中，这个呢多边形套索，由于它还保持在一个选取状态，我们不妨可以透过键盘当中的左上角的 ESC， 或者是呢我们可以透过我们的选取工具，将它呢予以取消。好，那我们重新回过头来套索工具的地方，来挑选我们的魔术棒。那魔术棒的话呢，它是透过后方的容许度来设定呢它选取的这个颜色范围。也就是说，容许度呢临界值越小，我们选的颜色呢会越精准。比如说，我们将它的临界值设定为1，表示我所挑选到的颜色它将会非常的小。那如果假设说呢，我的容许临界值呢将设定较大的范围的话，我们所挑选到的颜色将会范围比较大。这个是利用魔术棒的方法来选取我们所需要的这个呢颜色的范围。